沙丁鱼、排骨。哎呀，今天这都是顺排呀。挤呀？以后我挤就行。啊？我挤就行。我排骨整完了，然后整鱼就赶它。这排骨扛炖多炖一会儿。这我爸给冰箱的存货都拿出来了，张罗我们姐几个回来吃，焯一下子。洗出来一焯，排骨下锅，凉水焯一下，放点料酒，盖上锅，开得快。今天这排骨泡的干净，吃个小顺盘，这小块正好。大料下锅，来点姜和蒜，排骨到锅里调来点酱油，下个锅，添点开水，多添点糖，盖上锅盖，炖着吧。你拿搁屋门。这豆角啊，这土豆干儿，都有。搁点豆角，这还有个小倭瓜，今天来个大红薯。一会儿再切2碎苞米里。那豆角还挺笨拙的。豆角还行，挺好。蒜瓣先搁这碗里，一会儿拌凉菜搁里。这算好吧？紫皮算好吧？爸，你买这一个土豆是不是得有1斤？那差不多得有。这老大。然后这些土豆我没看多少。这一个小倭瓜让我抠完是这洗，不知道能不能面，要能面还能好吃呢。这个手能面，他们那个我们就梗着了就是能面。皮儿倒是挺硬实的。菜洗完了，给这鱼这里边的黑膜洗掉生气了。来点个油，打打花豆入味儿，来点大料，姜蒜放里。今天炖鱼搁点酱炸锅，放点汤，少了点酱油。鱼下锅喽，3条沙丁鱼，鱼油放了，少来点咸盐，来点料酒，点白醋，来2个小米辣。盖一锅，多炖一会儿。2碎苞米，这切不要。这大可都炖完了，这菜就一大盆，这捞出来得一锅。这排骨熟了，菜下锅。又苞米、倭瓜、又豆角，好几样。今天这一大锅得多搁点盐，3勺，稀楞搁楞，给它翻个个，盖上锅炖着吧。再来个下酒菜，素的花番茄儿，粉皮倒点酱油，省坨。来点咸盐、味精。来点白醋，来勺白糖，2勺白糖。今天这凉菜我醋跟白糖搁的多，拌点酸条口。西红柿拌白糖啊！哎，我来，我端。对，上菜。来，你搁3节等这菜，我上菜。呀，我已经给你3家。哎呀，不要！鱼腥啊，这你审。哎呀，我这个鱼扛不了。哎，钓鱼。吃饭了。太饭了，你看。沙丁鱼。沙丁鱼好吃的。
这样汤都靠里了哈。嗯呐。来，俩人我俩这到了就搁这瞅一俩的。我看看你俩，我吃的了。他俩是一个大号一个小号。帮吃的。帮吃，多吃点啊。哎，大葱肉，这排骨炖的好。夸我呢，一会儿尝尝咸淡。你手艺做好，你做饭好吃，我做饭不行，我做饭。咱姐们做饭都行。这一大盘，来3块。哎，咱这菜。大家好，我是胖哥，今天我们都上我老丈人家来吃饭来了，整4个菜，开饭。吃饭。这些早上爸就张罗说倒腾冰箱呢，有排骨张咱回吃。吃这好，那倒到冰箱，冰箱装一下。就满了。我那下回你多招呼我几回就好了嘛，是不是你吧？这样到我明天天天干活来搁这儿的。等天天来吃了，正好冰箱就倒出来了。今天就吃2样嘛，又排骨又鱼。天天来就冰箱都得空。来，你打整这冰箱一下子能吃一顿。来，你们整个吃很快。我小半家开4买。我这吃窝窝呢。等会儿了，等会儿4买。现在这排骨爸挑那个顺排，这都是顺排。有几块大骨头。大骨棒那个。二王子怎么样？会酸菜呢？对，哪天会宰酸菜吃。酸菜和大骨头，有点血肠，可香了哈！再买根骨肠，来个眼泪烧子吧，脆骨。我就是脆骨。越嚼越香。来，明白了。这苞米还是咱们头一秋那冻着的呢。这鱼挺好，不过这鱼搁的这么长时间一点都没干巴。沙丁鱼好吃。沙丁鱼我忘了。一般蘸底子多。今天这都是油。我买沙丁鱼我就挑，我就不会挑，完了我就挑大个的，一挑大个回来都是油，里边没籽。小点是母的。那下回咱就挑小的买。我就奔个了，我也没瞅，不会挑啊。我这买了9个8个母的。你大九那回买的。我这下回买鱼得招呼你呢。张3姐。你搁小个拿。这都不大了，这凉菜拌着我吃，里头是放白糖了。今天酸甜口。酸甜口好吃凉菜。往回都拌咸口，今天我说来酸甜的。而整个柿子也是甜的。甜菜好吃。这一做啥都不一样的。像咱们就愿意吃甜口，有酸甜的啥的。这甜的甜的。你像我姑娘在家，人家吃排骨，人家吃糖醋排骨。对，小孩子孩子都愿意吃糖醋的。小半夜再盛点饭。别着忙，慢慢喝。不是。你是绑架。一碗饭，我儿子现在吃饭行这个。老半夜没吃啥菜呀。也啃2块排骨啊。这排骨他分的，做他分的。我跟着。真的。苞米香。饱了，来块鱼。第2口这是。没事，吃点没事，隔三差咱们俩这说个不给我吃。那对。今天跑出租，我发现一个美女，我一瞅她，我一看她打扮那样，跟我俩指定不带差2岁的，我都管我叫叔叔了。我一看我长得，我一下车我摸摸脸，我一看我这样似的。那你没问问他吗？你跟我着急吗？咋的？我这没你多大岁数？叔还不错呢，因为我10个啥？爷爷，这道是哪儿？那你长得更着急，比我还我瞅瞅他，我说你找哪儿啊？现在小孩不都叫能够叫叔啊，叫爷爷了？我来一个，人家他妈气我了！来讲个吧。我说我也不知道，我说他是串门的。他爷爷他大叔的都吃。我他妈不成爷爷？你看这个上那生日花园吗？我这没你多大岁数了？他说今年42。我一听。你俩同岁吧？没有，他比我小1岁。我43嘛，跟咱同岁啊。他问我多大岁数，我说呐，我说我53了。我一听啊，他说那你差不多，我要哪？管你叫叔。我一听，
我一看我后期我照咱到时候那个到时候就能把这啪瞅着，我说我长得是有点着急了吗？都53了，能不着急吗？着急10年呢。你问你那老妹儿，人对吧？说你你眼人说爷爷，咱这大丰收种类好像没有人饭店的种类多，但是一样，没那啥，它是苞米、土豆、倭瓜、排骨呗。都是这样，就是这样。老丈人家这缸子有点大，今天是挺大，今天这一杯都2两半， 3两，2两多。得有3这两，缸子是小的4两，4两没有4两，有3两半左右。今天喝完啥也不用干了，直接躺着睡觉了。妈，那你们哥俩是2杯下去7、8两啊？没有，没7、8两没有，那那没有，6两有，6两还有，绝对有6两，4两。 3多。行啊，好长时间没跟我3天天赶回来喝酒了，不得高兴整点儿是吧？三娘，你干个谁？那你干了，你看我3姐我就悻悻都人，昨晚上他干了我整一小口。你干我谁？哎呀，这时候吃苞米真好吃。关键咱家苞米行，你得这么说，真的，别的我们就产苞米吗？咱家的苞米确实好吃。这一大盆全大。这。还剩一条鱼呢，你们已经仨吃了。这样没饭，鱼是3姐夫跟老姚的事儿，这个我整的。也得吃。菜做的好吃，所以都愿意吃，都吃。我这点菜这么好吃，菜不吃留干啥呀？你不来一个了，三娘？我不知道，我吃好你快得。这个锅。我吃吧。又来一个呗。吃那块锅，你还叨叨了？你在你家吃吧都咬得了个车和排骨的。啊，我炖时间长了。这锅我今天这整的，锅不面，对碎乎了。我家新的锅苗都这么高。我今年还吸点西瓜，吸点冬瓜苗呢，我妈。我在网上都买的。那西瓜是不是那啥得圆点的？不知道啊，我家地谁也没动过，不知道这西瓜都啥样呢。西瓜栽地圆，圆点的。今年整点圆了。完了就塞这样了。他今年整点那个黑椒，还整点我看网上卖那黑辣椒啥样的？就黑色的挺好大辣，椒。但是不知道能不能接呀。来吧，妞，哎，就这些了吧？来，干着，来这儿。我也不行。哎呀，今天没少喝，2杯6两，啥活干不了。今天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对我依然的支持和喜欢，明天见，拜拜。拜拜。